天琪琪这个点还在睡，然后妈妈说她就不下来了，我正好下班回来把果果接上。今天学校里面是消防演习，看到消防车，我也摸消防车了。今天学校有消防演习，我去的时候他已经跑出来了，我看那些孩子赶快跑，赶快跑，还搞一个消防车在那里，让他们去放那个消防水，他比男孩子气力还好，把那个水一搬的虚得好远，挺高的，真挺大的。好玩。不知道校长在哪去找的玉米梗，像扎个草人这样的，把那个火点燃，让消防叔叔把那个灭熄，是不是啊？这是发生火灾了，有电梯，坐电梯吗？不坐。虽然我们之前也给他读那个消防的一些绘本，但是还是没有这个生动。他们娟娟老师把那消防的帽子还有消防的管子就这么从那消防车里面拿出来，给那些小朋友一个一个的介绍的很仔细很仔细，还乔若愚就在后面听不懂，一下子就攻到前面去了，就喜欢往前攻。起来，快点！因为火龙果有点咳嗽嘛，也时好时坏去一下医院急诊看一下。琪琪晚上好像在睡觉，是正好趁这个空隙。因为医院就在家附近，我问火龙果是骑电瓶车，他选择坐公交。然后今天这天气也没什么风。那天看我公交车上面是这样子。我和琪琪一起扭扭。牛。我们今天坐单程公交车干嘛？去那个医院。啊，去医院干嘛呢？去医院开点药吃。开点药吃。那药吃。又有一段时间没坐公交车了。就是说你的肺都有痰了，所以咱们待会儿得拍个片子，抽一个小小的指尖血哈。现在的火龙果越来越勇敢了，自己做完了指尖血的抽血，按着这个手指。你现在勇敢吗？嗯，好棒啊！当小妖怪。你想当小妖怪呀？为啥想当小妖怪呀？这样。小妖怪能拿刀剑，所以你想当小妖怪是吗？妈妈，你也当小妖怪吧。好。妈妈，我长大了，我就当大妖怪。我长大了当大妖怪。现在火龙果好像对这些东西就越来越理解了，然后就特别的勇敢，然后特别配合，是不是？你害怕吗？我害怕。虽然害怕，但是我们也坚持做到了，是不是？科血。你精神状态还挺好的，你把妈妈的衣服扭成啥样了？现在乔若愚越来越棒了，很多事情都自己做了，对不对？大概用了快半小时吧，我们俩没吃饭过来的，准备带他去超市买点吃的。选了一个面包，老马付钱。这两个不是你们的吧？那两个不是。啊，好的。这几个是吧？对。等会爸爸就来接你了。今天的火龙果真的是超乎我的预期，打针、抽血、输液、做雾化，都很勇敢。火龙果把他小汽车装到包包里面了，生怕掉了。爸爸来陪琪琪，就走路了。啊，妈妈走路回家陪琪琪啊？妈妈陪你，你生病了哈，没事。啊。哎，乔若愚，哎呦，慢点，别激动哈。乔若愚，你好勇敢呀，今天。哦，疼吗？不疼啊？哦，真好。人家喜欢爸爸是有原因的，人家爸爸一来提前吃的。现在在输液，输完这2袋液以后还要再做一次雾化，今天晚上应该得干到11点多了。这次还是疏忽了，因为感觉平时火龙果的底子很好嘛，前面晚期了2个月。这一次呢，他就是咳嗽了，有一段时间时好时坏的，没想到整成轻度肺炎了，要连着输好几天的液呢。
节奏误判。火龙果，你觉得你自己棒不棒？棒，你害怕留指针吗？不害怕。但是你是不是克服了害怕，对吧？点个赞。所以今天我奖励了他一个小汽车，放在包包里面了，可舍得了。别惊了，下个雨，你注意。记得点赞关注哦。